大家好，开始我们今天的一个实盘讲解啊。好，那么今天的话市场主要可能当然国内市场的话因为明天的话正式入魔所谓的入魔就是因为这个 MSCI 这个公司它本身是摩根士坦利就是所谓的这个大摩旗下的一个专门负责编制全球指数公司，那么加入这个新兴市场指数的话，实际上就可以被认为就是说，你的这个股市得到了这个全球投资的一个认可，或者是具备了这种加入它的一个资格好，那这件事情到底好与坏？一般来讲吧，就说，通常这种事情发生在中国它一般都会是好的事情一般都会说是这件事情是对整个市场是个好的事情，这是一个表面的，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反过来讲，说过去加入这个指数的一些新兴市场，那它加进去以后，它的股市就一直涨吗？也不是的所以像这个事情的背后就说。把它当成是一种，它进入这个市场指数以后，它对全世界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这方面的一些影响力有所增加。但另外一个问题也会摆在大陆的这个中国股市的这个面前就是说你入进去以后，你。同时也意味着你要按照国际的规则去运行。我们知道这个也不是什么秘密了也不是什么秘密，就是说在以往吧这个国内经常会出现一些财务的一些问题特别是一些上市公司的一些财务报表披露包括后来一些出现一些问题你现在的话，由于你是一个较为封闭的一种出现这种事情的话，你内部解决就 OK 了但是现在的话，你加入了这种全球市场然后全球的投资者可能进行一个投资，相对应的，也就意味着你的监督的人群不再是单纯是国内的这种监管机构了也面向相当于也就是把你这个市场。推向整个全世界了，那就变相的话，就是你所旗下的这些公司你要不能够，起码不能够像以前那种可以讲有些公司是胡作非为并不过分所以接下来反而就是说它其实是有利就有弊的，这个就好比是什么呢？好比是 A 股的上市，这个怎么来形容呢？就是说一家企业有两种方式在市场上生存，一种是上市走一个上市的一条道路然后在市场中去进行融资然后呢进行企业的生产扩大经营那么还有另外一些企业不上市。以前的话，我们可能在我们传统认知当中认为。上市企业要比不上市企业要好，但是好像近几年或者近一段时间，好像这种观念好像有所变化，起码在我的认知里有很多上市企业的话，其实就是为了圈钱去的嘛，并不见得就比不上市的企业要好，甚至于有一些企业经营的非常好的情况下，觉得自己没有必要上市融资的情况下，就选择不去上市。那么为什么说 A 股要上市呢？就是说 A 股就当成一家企业。以前的话呢，你是自己对自己负责，对自己监管，有什么事情呢，自己内部解决。这跟一个不上市的企业其实挺像的。那现在你去加入人家的一个指数，那就相当于变相当中你就上市了，你去到的是一个全球市场。这里边的话，我就要看后续的了。
这么来讲吧，啊，相当于你的一些命脉，不管是抓住在自己手里，同时也抓住在对方的手里。也就是讲，如果对方对你的股市进行一个打击的话，假设你做的一些事情做不到位，或者有瑕疵、有弊病，啊，有把柄落在人家手里，人家也可以针对你，啊，所以这个东西呢，本身来讲，我觉得是，啊，有利有弊，喜忧参半，啊，不能够单纯的一定是好的，啊，所以大家可以。啊，思考我刚才说的这番话啊，这个事情啊，好，那么第二个事情就是说，今天因为是5月31号啊，那么明天是6月1号，6月1号的话呢，就是之前大家都知道啊，这个美国征收这个钢铝税的这么一个节点，那么现在的话是说，因为现在事情呢还没到明天那一天。啊，就是说它是明天开始实行，今天呢还有一天缓，也就是说今天啊，今天晚上到今天晚上美盘这一段时间里边，这件事情我个人觉得吧，我觉得还是可能会推迟，就是就跟上一次一样，就可能美国这边可能还会继续的把这个豁免期延长，就对于这个所谓的这些几个跟它欧盟包括加拿大，包括墨西哥啊，这些，它目前来讲啊，主要一些盟友，我觉得还是会延长，并不是像外界现在说的就要征收了啊。虽然各种各样消息说美国要征收，其实这个是我觉得是美国对于其他的这些地区吧，是一种施压的态度但是我觉得到最后的话。我还是觉得会缓下来因为本身来讲呢，如果你就征了，它这件事情就没有余地了嘛那如果是说到最后的关头又把它往后延这个我觉得也是可以说得通的我是觉得这件事情可能最后是按照这个方向去走的概率会更高，因为包括如果你是这么来去进行的话呢，因为它涉及到很多方面。一个是北美的自贸协定一个是欧盟之间的这个在是怎么讲呢？就是欧盟之间的一些很复杂的关系，它不光是这个钢铝税的问题包括一些很多的事情比如说在中美之间的这种贸易谈判或者贸易的这种所谓的这个。对垒之中那么欧盟在可以讲它的位置也是很重要的它偏向于谁，其实对哪方都是相对就有利的如果它偏向于中国，那对美国肯定是不利的那如果偏向于美国，那当然是对中国不利的相当于特朗普实际上是希望有这些事情去相应的去限制欧盟和。中国不太近，包括伊朗问题也是如此，所以这件事情我觉得还是最终会是往后延往后延，然后最后是，当然现在的话这个到底特朗普想达到什么目的其实很明显包括比如伊朗问题，他希望欧盟肯定会，起码欧盟他肯定是知道中俄之间是很难跟他站到一起的。中国和俄罗斯，对吧？很难说会和美国站到一起。那至少他要争取的是欧洲这几个国家。那么在这些问题上，可能就是一直是要不断的谈下去直到所谓的各种这种条件满足双方的利益最后才能够达成一定的协议包括北美也是一样。可以讲这些事情是，表面上看是特朗普要去征税，其实背后来讲，细想的话，其实是特朗普对于整个未来美国经济的一种布局当中的很多的要素包括北美新的北美自贸协定，包括他与欧盟之间的这种关系包括他和中美之间的这种贸易账的一种概念，其实背后他都是为了，我是觉得。
从长远考虑，我考虑讲，我觉得它是为了，到时机成熟的时候，它是为了它，最大的一个目标就是发展美国制造业这个目标，进行前期的铺垫，这个事情我估计它是，是这么一个思维，所以现在远远没到，觉得特朗普会所谓的把这个事情走到一个绝境去，那应该不至于啊，包括中美之间，我觉得也是美国对中国商品征收500亿的这么一个额度的话，我觉得至少在中国这边来讲，它是可以接受500亿而已因为两国之间的贸易是有几千亿美元500亿的话只占到其中的大概10%左右其实这个影响还真的不是特别大所以就看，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昨天美国公布了这个计划以后，中国并没有所谓的特别强烈的一个，就尤其是从这个官方的来讲并没有强烈的一个回应反而是说我还要继续的开放。那就像我今天看了一个报道也好，那就是报道里写的是说其实这个美国要征收500亿这个商品的税，在上次的这个中美之间谈判当中，其实已经。就是内部已经沟通好这件事情，理解吗？沟通好这件事情，只是说表面上要给中国留面子中国好脸好面的一个地方这个尤其是中国政府所以呢他走了这么一条路其实呢这件事情大家已经商量好了就是肯定要去走这一步了，美国肯定说这是我肯定要走的了，那中国这边可能就是说。怎么样我的可能这个脸面上会过得去好就这么一个事情我觉得那篇报道上也写的比我这个更详细一些就是他在那个谈判的过程当中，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上一次这个两国联合声明当中不提数字不提细节只提框架那么细节当中不提，所以呢。美国征收这500亿呢，其实可能就是其中的一个细节，但是它不是公开声明的就是这么一个概念，好吧？所以那么这几件事情呢，就是我的一个看法包括像入魔这件事情为什么说是这个呢？我告诉你们有前车之鉴的那之前的话，像有一些新兴地区的股市入魔以后其实是出现很大问题的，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它入魔以后的话呢，像这些所谓的这些一些问题本来如果你是没有加入的话你可能会内部就能够稍微的去使用一些方式能够去处理，但是因为你入了以后呢，你很多信息披露的这个事情呢就要披露到对方那里，这事情就可大可小嘛。可小就是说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对吧？可大就是小事变大，对吧？大事儿就可能捅到天上，这些事情也都是要考虑的要考虑这个事情。好，那么就很多了其实不是一两个，包括之前那个委内瑞拉，包括他们都是这样，就是实际上你加进去以后，就相当于是说你是落把柄到人家手里，人家可以掐死你这种概念所以这个问题也是。会是好与坏都是并存的。好，那我们看一下市场整个的运行我们先看看原油吧，还是老的这个步骤那原油的话走到六八了位置呢就大概是在68附近。好，昨天我也讲了包括这周开始解盘的时候就已经说这个事儿就包括这个那天我们解盘就白天的时候跌下来，我们解盘的时候到这里然后呢。我跟大家讲的是确实是它走到六八然后你从六八附近去进行一个向下看的这个就是一种顺势的思维然后我当时分析的整个这个过程包括这边的运行的状态以及前期的这些其实你每天的话它是你可以把它当成是。跟个连续剧一样，每天我怎么解的这里面怎么分析的所以现在这个位置就是我讲的那个分界点，
就这个点，它是往下走还是往上走？当然，我是认为它会往上走啊，我就不再重复之前那些分析了，包括各种细节啊，以及心理啊，以及头寸的位置啊，所以这个地方。啊，它会回落是正常的，因为我说了这个地方会有向下做空的压力，但同时这个地方也为什么说有可能会上涨呢？就是也可能会到某一些事情的一个节点，比如像伊朗问题，这有点淡化，但这件事情不是淡化，是说它可能还没到那个爆发的那个节点，就是可能各方在准备。啊，美国可能在准备说，就像上周对吧？美国国务卿说我们要去制裁伊朗，而且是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制裁。啊，有一个多星期了，是不是也临近这个时间节点了？啊，这可能是一个节点。那么包括这个伊朗说，你们欧洲这三个国家啊，英法德对吧？三个国家你们要站队。你们到底是站到我这一侧，还站到市场那边一侧？好，那么今天刚好也有这个特朗普这个对欧洲这个征收这个钢铝税这个问题，包括这个汽车的问题，也都有，是吧？所以这个事情呢，我觉得是，大家稍等我一下。那我们继续啊，因为刚才讲到一半啊，就说我们来思考一下这些逻辑啊，可不可以是这样一个逻辑啊？就说举个例子啊，假设欧洲这边最终决定和美国站在一起啊，也就是说今天这个时间点刚好就是有可能会有这么一件事情会公布啊，就比如说是不会考虑会退出啊，就这些事情其实本身都是交织在一起的。啊，就假设欧洲退出了核协议，特朗普宣布取消对欧洲地区的这个征收关税，伊朗说好，我要进行，我不干了哈，我要走我的路。好，美国宣布对伊朗进行制裁。啊，其实这些事情，当然我是假定这么一个逻辑线，因为实际上这些事情本身是在。互相在交织在一起的，能理解吗？啊，就是它本身不是能够单独抛开说一件事，独立出来拿出来讲，它的本身都是在一起，互相都是在一种状态下啊，互相相关的啊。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今天这个时间点是很重要的啊，就是因为很多事情到明天就会有定论，而今天还是悬而未决的，而悬而未决的有些可能会产生一些突发性的事情。好，这是我觉得会对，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不再去过多说了，就是原油会涨还是会跌，对吧？如果是上涨，就是按我之前给大家讲的，就是上涨可能会形成一种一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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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上行，
它不会特别快，因为它总是受到了这个空方的压力，它最终的末端可能会冲上去。啊，这是原油市场啊。那么这个美元对日元啊，就说这个品种吧，啊，那到今天也是一样，就是因为正常来讲呢，啊，我刚才讲了一个事情啊，就是说。如果美国不对欧洲、加拿大和墨西哥三大盟友去征收这个关税，我觉得这个或者推迟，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大概率的事情啊，应该不会直接就征收了啊，就像他上个月可以推迟，他这个月也可以推迟，这个是很正常的事情，因为他上个月已经说了，他说我们是在谈判啊，我们是在和加拿大和墨西哥去谈判这个。北美自贸协定和欧盟之间是达成一些新的贸易的协定，啊，我们是在谈判的过程当中，啊，然后呢，我们去往后推这个时间点，对吧？往后推这个时间点，那如果说没谈成，我接着推，这个是符合逻辑的，我觉得这个没有问题，啊，这符合逻辑，对吧？所以那么这件事如果出现了，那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觉得是降低整个市场风险。啊，没有抬高它，起码没有抬高它，而这个事情它会不会就是说，影响到市场中可能，比如说，这些品种吧，可能会产生一些变化，那么，之前的一些头寸的分析，包括这个地方的变化以及成本的变化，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是说，它接下来会不会按照我跟大家去讲的那个方式去运行啊？这个，我不能说它一定会啊，但是至少在我的看来，它上涨的概率是还是比较高的啊。包括像黄金啊，这两个品种说一下，就是包括黄金。那么黄金的话呢，现在又走到中间值啊，走到整个这个区域的中间值，就是上方20，下方82啊，正好中间是这个00附近。啊，那么这个时候就是它是否会先往下打一下啊，然后再上升啊，再拉升，这个其实我还是认为它是会这样的，但是这个地方因为横向来讲，由于这是未来运行，在我看来可能更多是一个区间运行的状态所以它可能来讲还是说可能会是有随机性。所以，如果你想去参与的话，我建议先不要去动黄金啊，这个位置，起码不要动啊。等到反而是做每日啊，我可能会觉得更好一点啊，因为黄金这边存在着很多不确定性。好，那这是关于黄金和每日的一个看法。那么剩下的品种就是包括澳元啊，澳元的话呢，运行好。那昨天我的分析是说，它从这个地方可能会先跌一下，然后呢再去拉升起来，然后再去下跌。那么它这个地方等于是直接就拉高到前期的这个位置上来。好，那这个地方其实就是所谓的我们要去卖，就是这个地方你空的情况下，就是说它可能会是一个。新的一轮下跌的开始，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是有问题的啊。我来解释一下问题是什么问题，就是说，本身我是看到后期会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上涨的一个状态，上涨的一个状态。那么你这个地方其实本身就不建议大家去做空啊，或者是说你没有必要这个位置左侧去做空，理解吗？就你最好是等它跌了一段啊，你想做空的话，跌一段然后呢，我去做空它。那也就是讲，这个其实在我跟你们去描述那个当年那个英镑下跌的时候，其实是有过这样的现象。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那很早的事情了。但是那英镑是这样的图形，就是说，在我认为这是一个末端的杀跌。然后它就是反向拉，拉完以后的话，它不见得会破这个点，然后它是往下跌，对，它把这个下跌的空间整个压缩了，理解吗？就是它跌完这一段之后，基本上都吃回来，
它可能在下跌的时候，它不需要跌太低，它就已经完成这个第二轮下跌的过程。然后呢，它在后面延伸的时候呢，就不需要走得太远。这个地方就是啊，其实这个地方以前在这个英镑那个我们进行那个做空交易的时候啊，做上涨那个行情的时候，它能不能调出来这个图形？啊，大概就在这一侧吧。具体每一天发生那个变化，我现在从日图上看不出来，就是在这一段的时候，可能这一段的时候，这里吧。啊，就这个是一个头部啊，1.4739啊，然后呢，这个地方是1.4734，它是先跌下来啊，跌下来以后再反向拉升，然后再下跌啊，这个过程。就是它是等于是说，就是说，在这个整个下跌过程当中，因为它啊，在这个低点的时候，由于它不能够跌穿前期这个低点，啊，从而造成一个问题，就是它必须在下跌过程当中去压缩这个下跌空间，啊，从而给啊这个地方创造一个条件，所以。我之前也讲了，包括这次澳币也是啊，我认为它这个澳币呢，啊，不应该去跌穿前期的那个啊这一侧低点，它可能会接近它，所以在这一侧的话，它最终的下跌空间不大，所以它必须要去在这个地方下跌之前要一个对空间的一个压缩的一个状态啊，所以它也走出来一个就是在这边往下走。但是又拉回来，当然现在不能说它就没有上涨，这是我的分析，就是我认为是下跌啊，然后呢啊之前这个下行过程当中啊运行，然后呢反向拉伸的时候是接近它，然后再下跌的过程啊，这是一种分析的概念啊，希望大家能理解啊。所以如果它从这边下跌下去，就说明它下方的空间并不大，只是为了做市场的心理形态啊等等等等啊，然后为这个。啊，从这个地方啊上涨做准备，所以这个地方我描述完，那个地方就好像是和当年那个英镑是那个概念是一样的，就它做完整个那个结构以后，它出现了一轮非常啊大幅度的拉升行情，就在英国脱欧之前啊。好，那这个地方我也就把它形容成，可能未来澳币当我们去买入的时候，可能会出现这样的行情，而之后也可能会出现类似于这样的，当然不可能完全一样，就是盘中的那个含义，就是它是先有一轮逃命波多单，然后再大幅的下跌，啊，然后再大幅的下跌。好，那这是关于这个澳币的一个解释啊，所以就昨天我这样的一个分析啊，就是说到了今天这个点，其实是一个。所谓的啊，就是到了现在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未来行情的一个爆发的一个地方。这个爆发不是说它这个行情爆发，就是这个地方是能看出来它到底是后面如何去运行。啊，如果它砰下去了，啊，就可能会符合我的那个，就离它的那个买入点就是就可以开始涨了啊，然后一直到它成熟以后啊，好。那么美元对日元啊、澳币啊，包括这个黄金，我已经都说完了啊。那么说一下美元对加元的看法啊，因为原油本身呢是我是看这个地方会上涨，当然美加昨天啊就从上方跌下来啊，但是呢，因为它本身来讲啊，我一直要强调一点，就是因为这个地方它本身呢，方向来讲不是很明确啊，虽然昨天可能有人说这个，当时昨天这个下跌原因可以归纳为这个加拿大央行的这个所谓的未来的一个取向啊，就是退出，就是不再宽松的一种货币政策啊，造成加币的上行。但是问题的点啊，还是这个政策其实是之前就已经实施的了。只是说他可能会认为，就是说可能现在啊还是有宽松啊，希望更加的趋紧，就是跟随美元嘛，就是他就是其实就跟随美国的一种政策，啊这种政策它不是现在实施的，因为它已经实施了，
他先加了好几次息了嘛，啊，这是最实际的例子啊，加息就本身就是一种对于宽松的一种啊紧缩嘛，啊，所以那这个地方它只是昨天的那个状态啊，从1.3回到了1.28，啊，最低到1.2817，就今天的位置啊，大概跌了有将近有200点左右，但是后面的话实际上又是，啊，不是说那么的明确。也就是说，现在我觉得美加呀，它不是一个主导，它应该是一个跟随市场的状态。那至少的话呢，它出方向呢，我觉得啊，我们可以耐心等一下这个美联储会议。如果美联储在6月份加息以后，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讲，加拿大加息的概率是很高的。但是呢，加拿大加息概率很高的情况下，又涉及到原油市场啊，因为6月14号是美联储加息，到下一次加币加息大概还有1个月的时间，所以这段时间如果假设啊，这个原油市场出现了变化，啊，比如说原油冲上去了，啊，大涨上去了，那么它可能在这一段时间还可能往下走一点，但如果后期的话，伴随的是如果原油真的又回来了，又大跌下去了，它就会变成上行。在那个时间点的时候呢，如果是美联储加完息以后，加拿大也要加息，其实这两件事你就会有矛盾和冲突。大家理解我的意思吗？就会有矛盾和冲突。而今天的话呢，由于现在整个原油市场主导思维应该是下跌的，所以从加币的角度来讲，本身是承压的，因为原油市场现在的主导思想是下跌，所以现在去卖出美债的人其实相应的是少的，啊，所以这个地方，所以我来分析一下的概念就是还是以日级的支撑位作为一个目标，大概是1.2780、1.2750这个附近吧，因为你前面这几个点的这个偏离大概就是20个点左右，啊，20个点左右，所以这个地方可能就比它低20个点，就大概在1.276左右，我觉得这个地方就不要再看空了，就到如果你要做空，就到这里就结束吧。啊，虽然可能后面可能原油可能还会上行，但是我说了，如果是未来这些各方面的事情，你大很难出方向。啊，最好是说，那怎么样出方向呢？就是在未来这些事情当中会产生一定的时间差，而这些时间差的话呢，它会先一个事情所影响的行情先走完，然后它会产生另外一个方向的推动力，就是会再走另外一个事情的一个推动。比如说，原油大跌了，它发生在美加币的这个，就是原油在后面可能如果假设它上去以后再大跌，这段时间正好是发生在加拿大议息之前，那么美加就会上冲。因为加币要下跌嘛，对吧？美加要上冲，那它上冲到一个高点的时候，我们再去做空它，那么赌什么呢？赌它会加息，它就会跌下去。啊，就这个是就类似于这样的思维方式。那么同样的，比如说，如果是加币的现在，原油这个所谓大跌之前，那么也就是讲，当加币加息的时候，它会先下跌，当它跌到一个程度的时候，我们去买入它了。这样的话，原油可能在高点，它会开始下跌。那么美加开始往上推的时候，那么你刚好是参与它。啊，这两种思维都可以。就是这个，实际上是最不好的是这两件事情现在都是在发生的，而且方向可能是有一个相反的。而且不能说谁在前谁在后，那这个影响起来就各种可能性都很大。那么这里面的变化其实就是刚才讲的嘛，啊。加币的加息的时间点是确定的，是那个时间节点是确定的，它可能前后有变化。但是原油这个市场就是一个不定性的，它可能发生它的上涨可能很快，也可能很慢，所以它就变成是它跌，它如果是上涨以后它下跌，它可能发生在下一次加币的加息，也可能发生在下一次加拿大的加币的加息之后，那么这里边就需要有纠正。就没有办法提前判断到底哪个在前，哪个在后。那以我的啊，我说个偏向性，因为毕竟我分析嘛，以我的偏向性，我认为它是
下来以后再上冲的，就是它应，我觉得是先下跌啊，再上冲的概率会更高一点。也就是我觉得这个原油真正大跌的时间点，有可能还要推到，也不见得是下次加息之后啊，但是我觉得就是加息这件事影响出现以后的这个行情。啊，这里边就是有点复杂啊，因为确实是，就是现在加币的这个未来运行这个状态，确实是我觉得会有点复杂。嗯，理不清到底它的结果，啊，目前阶段。好，那么欧元呢？欧元的话呢，现在是又回到1.17啊，那1.17的话呢，刚好是一个啊。1.17刚好是一个小时级的一个深拉回的位置，当然这个地方我是觉得我觉得晚上可能还会有一些问题。就意大利这个问题虽然表面上什么缓解啊，其实我觉得就是正常反弹啊，比如说意大利股票反弹而已。那这个地方的话，如果它有一个小的爆发，我觉得是可以理解的。啊，就是在这个地方啊，如果欧元再往下走，那么这时候有人说啊，你不是说比如说假设吧，比如说澳币看下跌，如果欧元跌了，澳币是不是也会跌？这个要看一个主要的问题，就是到底谁在影响市场？因为欧元对美元下跌，它实际上是两种概率，一种是。美元走强，欧元下跌；还有一种是欧元自身的问题造成它对美元的下跌。如果是欧元对自身的问题造成美元的下跌的话，情况下其实其他主要直盘货币跟它的相关性就会偏弱。就比如说晚上又是意大利那边又闹事儿了，然后呢欧元跌了，那这个时候你觉得这个时候澳币也好，纽币也好，包括一些其他的一些品种也好，它未必对这件事情有直接的反应。因为那是你的事情嘛，我国家又没有事情，所以今天这个节点呢，我觉得还是有可能会有一轮新的一个行情，那所以我建议什么呢？如果是因为我说1.16嘛，欧元，就是可能是一个周级的支撑，周级的支撑。它可能会打到这个蓝色区域里面就会停顿。那么今天的话，这个下冲以后，我觉得就会震荡。所以这个地方如果是短线让我去做的话，这个地方是适合再去空一把，我觉得更好一点。就是你空一下短线，可能它会破一下今天的低点或者是说破一下这个不是今天，对，破一下今天的位置。但是说破一下最低点的话，今天我们做不到。也可能是起码是回到小时级的均线下方，就是回到1.16，我觉得这个是概率性还是蛮大的没那么快，这个市场应该不是这么快，包括它这个上行当中的主要的一些单一的 K 线的力量，就算是这个最大的上涨小时级的话，其实跟之前下跌的这个力量也都是差不太多所以这还是我觉得会是那种状态，那么它往下走的时候，并不意味着其他的就是所谓的一些品种就一定要跟，可能会有一些时间差，当然也可能会跟，这要看这件事情对整个全球市场影响的力度。但是目前看的话，意大利这个最大的风险事情应该已经发生了，还有什么比它更大的吗？已经。应该我也想不到了，除了它整个债券市场影响，其实这个在整个金融市场里面，债券市场影响已经是最大级别的，它应该大于股市对债券市场影响，是应该就是它是一个不应该是那种特别大的爆发，就是不应该是出现那种一下瞬间走个几。但这种概率不是说没有因为历史上有这种事情发生
就是，但这个地方，我觉得还是差，应该它是一种，正常下走的概率还是更大一些的，就关于欧元啊，包括英镑也是一样啊，这两个品种现在基本上比较同步啊，没有什么过多的差异啊，该走你看，包括走到小时级，为什么同步？你看小时级均线嘛，你看对应的它们的位置基本上差不多。基本差不多，所以强弱关系都差不多。包括之前从上方下跌的时候，也都是沿着小时级推下来的。你看它是1.4342，欧元是1.1750，对吧？都是在小时均线上去的，跟小时级偏离的位置还差不多。所以这个时候基本上欧镑是不会有太大动静，这就看接下来这个行情啊。那么包括我刚才讲的每日看涨。澳币看跌，那么它当然跌也是正常的。为什么说这个意思？就是我的意思是讲，就它如果砰砰砰大跌下去，我们说不见得澳币就会也跟着当当当下去不见得，就它可能会有它的节奏，它不见得受它影响，因为它是欧元自身的因素，不是美元影响的市场这是我的一个看法就是这个时候其实就读不同品种的节奏。所以反过来讲的话呢，就当这些分析吧，包括澳币走完以后走到这儿，虽然我昨天分析一个 V 型它没有走的话，实际上我可以明确讲就是在这一侧，实际上你是到一些 V 型结构下跌的，就主要还是看后面这个变化就是它到底是能不能跌下去，能跌下去，那就把整个这一段当成第一波下跌，就是说这一段。原来是这一段也像是三浪，这段你既像是三浪，也像是五浪，就没法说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也有15分钟的，这个地方有10分钟的下跌，15分钟反弹，这个地方也有15分钟的破位以后的拉回，也都有。这周期挺乱的，没法说。这个地方就看了，如果走到这啪跌下去了，就是跟当年的英镑是非常像的。如果有同学还记得的话，就很像，下去以后破位。然后最后那一天延伸到最后极限的位置低点无限接近前低开始启动就是这么一个概念那么现在已经是马上6月初了所以因为当时那个当时英镑那个是7年阳走大概走了1000点，但是那是日级的，当时我也说了日级就7天嘛，不是日级就是日级走了7天，但这个级次应该比那大，所以。很有可能会走7周到8周，所以从时间推的话，还是那个时间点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一些问题，咱们就拭目以待吧，好吧，其他的就不再多说了OK 基本上就是这些内容了，因为今天都是到了比较关键的位置，有发现吧？原油好，六八下来。往下砸，砸得下去吗？这个要看市场，对吧？这个我昨天也说过了，就到这个地方它会有下跌，因为它整体的做空力量是大的，这个没有问题。那么主要是消息层面，它会不会在今天这种特殊时间会突然之间爆出来？这个是我们最应该关心的一个地方。然后包括像澳币、像美元兑日元其实都是这个节点。你看今天这个时间点很关键。如果时间点它最后走的跟我想的是一样的话，那其实就是临近到我们下一个这个周期交易的这些位置，好吧？基本上就是这些内容了真的就是，当然有人说了，你这些我明确讲，这就是逆向思维。你就可以理解什么叫逆向思维。所谓逆向思维就是到了这个点，我不是按照这种大跌以后往下看，我是按照市场心理，包括头寸的分配以及布局去分析它的另外一种思维方式，然后再去走，就这个位置，其实就是这个思维。如果去年做股跟我做的就是那个思维方式，就它也不会走多远，就它也不会说破了这个720。七二点这个7283这个位置，然后就还能走到7576，也不是这个概念，它就是这个破位，就是这一下，就破完以后，
他就觉得这一下以后就是空单会才会就是离场，或者是说有获利的空单会受不了，会先平，然后就再下去，就跟去年那个美加是很像的。同样，去年那美加下去以后又上来，所以这就是缘由嘛。缘由可能也是这个地方砸下去以后，就到了一个中期的一个拐点，然后再可能再往回拉升，就跟美加一样，美加现在已经又回到1.3了，对吧？就是最高已经到一点，就是已经回到1.31了。去年下跌的时候是在1.33，去年下跌的时候到就这个地方我们在1.33这个边做过一次空，失败了。后来的话，因为转入到去做黄金了，这边下跌就没有做，在这边接了一个短期波段，就这个地方所以我觉得原油也是大概这个感觉吧，就是这个地方啪砸下去，原油可能再启动当然这个。之前的位置不一样就说这个整体的感觉可能是有点相似的，好吧，基本上就是这些内容基本面的那些问题呢，就是我刚才分析完了，你就可以参考一下别过度的，这个市场真的不适合什么事情往过度的往一个方向看没有绝对的好与坏这个市场，好的事情可以变成坏的坏的可以变成好的，同时坏的事情。也可以获利，好的事情也可以获利，所以这个东西本身就没有，就没有一个绝对化的一个东西，一定要想把这一点想明白这样呢，分析呢就是到这里当然今天整个，因为明天要入模，所以今天国内的股市也都又重新又大涨一轮把昨天的跌幅也都是又回来了大部分。很多品种又回去了反正主要是看后期吧，我还是比较看好创业板，包括今天有一些消息也说了这个大摩也说了，可能将来也不排除要纳入一些创业板。有人说为什么？就创业板它当初的定位嘛，我就强调一点，就是创业板当初的定位是跟着这个美国的这个纳斯达克走的，就是属于高科技类、高技术、高新技术这个板块所以创业板。也不排除它就将来能够发展成那个样子，逐渐的是走成是和，所以这个还是蛮有潜力的这因为创业板这些股票还是蛮有潜力的。好，那我就是我反正的话，大家可以提还有10分钟左右。对欧元那边，我也是这么认为的，对啊，就是4.5嘛，这个昨天已经说完了，对，所以你就看吧，看会不会有。澳币那个不是，这个是4.5，澳币那是2.3，理解吗？但是问题是说这边的4.5呢，就是因为很简单，就是简单来讲就是这一边怎么定义？这个很难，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单一波段下行，中间没有太多调整，就这里边出现很多的问题，就没有调整吧，它也没有什么头寸，追的人也不见得会很多，当然你要是说符合这种大的上涨的这种之前的结构，但是它是单一一个波段，它之前没有铺垫，它之前铺垫，它在铺什么？没有做铺垫，但是现在这一下下来，所以这个地方就不好定义它这个蓝色区域，但这个地方你说你单一看一个小几次的波段可以，但这个波段走完后面接什么，
我是现在看不到，对，有可能就是我说的可能会变成是，这个蓝色区域里面会徘徊一段时间，因为它是相当于是对之前这个整个大涨的一个回落，回落以后呢，它走到中间值，它可能既不能快速的下跌，也不能快速的往上升，可能就粘合在这里。说实话，这个麦姐问这个非农的问题，就是我现在这个想法里面，我觉得非农这边看不到什么提前的这个跟非农相关的布局，现在几乎没有，就没有感受到那种，你看，因为什么？因为通常来非农之前它有先一两天的波动，它波动的目的呢是，比如说走到一个最高点跌回来，或走到一个最低点上去，但是现在基本上这些品种都是在中间值，当然你像原叫，但是你说欧元是不是？欧元可能是低点，但是呢，从这个细节来讲，它我觉得又没走完，没走完情况下呢，这边出非农就有很多很多种变化，如果它比如今天不动或者走到这边来，出非农它就先打再跌，或者先跌再涨，就是这种变化太多了，所以这个地方我为什么没有今天没有去跟非农相结合，就是说没有明确的盘感说，当然所以今天的话只能是回头来看一下这个黄金这个品种看一下今天这个晚间运行的状态然后运行状态以后呢，我看明天我们再去看一下黄金有短线机会，但这个又很难又很难，就基本它很混乱非常的混乱。可能刚才说这个波动可能是有数据但是我一般今天晚上，也是没怎么看这些数据吧，就是包括这个，今天我觉得今天晚上最主要的事情就是跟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些风险性事件，它可能会集中爆发，包括这个伊朗的问题，包括这些问题，我觉得比这些所谓的一些数据吧，PCE 这些数据，我觉得重要的多所以还是要看一下因为特别是今天晚上特朗普肯定会讲话，因为这个到这个时间点了，他不可能不讲，就包括他对这个欧加和墨西哥他都肯定会提所以就要耐心看一下。所以，我主要还是讲，就是这个就是所谓市场上吧，还是非常乱的状态。基本面基本上你理不清楚一条已经明确的线，它是很多很多可变，这种可变当中包含着就是任何一方变都可能会发生相应的变化。这个是一个是真的很复杂的一个基本面的一个结构，它跟去年完全不一样。去年基本上欧债这个危机过去以后，欧洲这边很消停，基本上没什么事儿。主要是美国这边美联储加息这些事情就是把这个市场然后来回来去，对吧？它主要是去年是这么一个状态，就是各种现在复杂的事情交织到一块儿所以希望大家吧，还是有点耐心等一下。所以呢，这种情况下怎么办呢？我之前也讲过我们要有自己的交易节奏。所以我刚才分析的这些，其实就是一种交易节奏，就是我不管现在事情会发生什么，我分析的是一种形态，然后我分析的是里面的市场心理，包括头寸的摆放，比如原油，我就分析是头寸，我就认为它如果这个地方先往下压，最后弹上去就破坏整个这个。这个市场的思维，然后当它突破前高，空单止损离场的时候，就是我们做空的时候，这就跟去年美加是一样。那你中间你发生什么事情，你管你伊朗这个问题怎么样，对吧？管你这些事情怎么样，反正你只要是这么走，我就敢空你。就是大概就是这么一个逻辑包括澳币，包括美日，都是这样。
好吧，啊，那今天基本上就是这些内容啊，因为。因为这个地方呢是延伸啊，这个地方是延伸，走了大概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这个白天后来我刚才复盘也看到，对，你就止损点吧，止损点也放100点吧。一般我说的左侧点咱们都要放100点，没有什么特殊情况下，100点刚好也是前期这个点位上方，或接近到这个点吧。好吧，在这边就是有点可变性，就是实际上这个为什么有变化，就是因为现在前面这一整个这段行情我是没法给它定义它到底是算什么，所以就这些地方其实是有风险。如果这边正常波动啊，它到这边就还可以。包括这个点，其实这个点本身它也没有碰到4小时的压力位置。它如果碰到4小时压力位置呢，导致是下跌一轮、两轮，深拉回下跌。但所以这就是我为什么会疑惑的地方啊，也说明一下。好，那我们今天解盘就先到这儿。今天晚上注意一些风险性事件，有可能会突然爆发。好吧，谢谢大家。那我们明天非农见啊。好，大家晚安。